临近两所高职大专的头城车站是宜兰县内学生相当多就读的学校，早上7:30与下午4:00是火车通勤尖峰的时间，两校的学生挤得水泄不通。学生谈图方便，死守车厢停靠位置，火车进站时人和车厢间隔不到10公分，请勿跨越黄线的字样完全没有效果，月台的安全明显出现漏洞。其实要遵守那个我们那个交通规则，那个等候车的时候要在那个货车超越直线以内啊，对不对？大家都安全啊，啊等人那个旅客先下车，我们才可以上车。这个学校都有教嘛，对不对？啊，那但学生现在都忘了，老师没有来这边，老师没有来，教官没有来监督的话，就乱搞一番。列车缓缓进站，车门才刚打开，人就一涌而上，书包外套用来抢座位。搭乘铁路大多是老人家，还来不及下车就被一窝蜂的人群冲了过来。像我说这争先恐后，人家还没有下车就要上车了，就这样子。那有些人旅客就很反感，那人家老人家还没上车，学生就要年轻人就要挤上车。学校那个教官车的维持器，还有那个他们学校那个每班哦，派一个两个带班代表来维持秩序，那个排队嘛。那先下先一个先下后上，这个是我们那个什么公民什么都有讲过，但是到这边做出的变样，到这变成什么，变成那个都没有教养了，争先恐后这样子。学生借由台风吹垮车站围墙之便，跳下月台横跨轨道坐霸王车逃票。尽管站务人员鸣笛制止，但还是依然故我，墙上写着快乐出游平安回家的字句，显得格外的讽刺。